等会儿，这三人是皇上、嬛嬛和果郡王爷吗？这么聪明吗，老铁？最近后宫流行躲猫猫，居然连皇上都玩起来了。我求求你了，别废话了，行不行？行，皇上的身材最胖，那就躲在最左边的石头这里。你礼貌吗？王爷身材中等，躲在中间的石头后面。最瘦的嬛嬛当然是躲在最窄的石头这里。看到没？这藏得天衣无缝，不可能有人找得到。来了。哎，找人的居然是华妃，天天烦皇上，难怪皇上要藏起来呢。难受，哎呀，很痛苦，很烦。没事，藏得这么隐蔽，华妃是找不到的。哈、啊，果子狸，露出马脚了吧？哎呀，我才发现啊，这王爷个头这么高，这里正好露出了一点啊。哎呀，皮马哥。王阿烫日常打脸我们都习惯了，大家的电摇嘲讽你也要好好习惯哦。打住，我看你们谁敢电摇，小心我用我的超级电摇嘲讽你啊。各位还不如在弹幕区发送吹哨，听说可以解锁这个全民特效、嗯、快去试试看你的手机行不行吧。动作快点，别耽误大伙时间。兄弟们，这局我们给他俩调换一下位置，哎，这样不就完美挡住了吗？我又来了。哎，好了，都别出声啊。 Nice， 华妃应该没有发现我们。哇，杀死宝宝了。哎，我找到诀窍了，只要躲在合适的石头后面就行，那下一关肯定也很轻松。你别笑。哎，不慌啊，还是用上一关的方法，皇上藏在最宽的石头后面，嬛嬛藏在最矮的石头这里，剩下最后一块石头给王爷。哎，这好像全都漏了呀。这什么玩意儿？哎，没事，咱们还有时间调整，把嬛嬛和王爷的位置互换一下，嬛嬛藏在这儿完美，再看一下王爷呢。兄弟们，这关不对劲呐，这石头的大小压根就没法藏，好吧，难不成还能让皇上变瘦吗？我去，皇上为了躲华妃也太精了吧，不怕把自己憋死吗？你别管我干嘛。哎，行，这皇上和嬛嬛是藏好了，但是这王爷露着大半个身子呢，你能不能也换换姿势呀？哎，别离我远一点。哎呦我的妈。可以啊，这藏的天衣无缝，就看王爷能不能忍得住了。兄弟们，咱们朝这里来个长一点赞啊，给劈叉王爷加加油。得了吧，我才不信他能撑得住，大家还是提前发下次一定吧。哎，兄弟们，华妃马上要来了，能不能通过这关就看你们的了。好，王爷你可要忍住了呀，这里好像没有人。 Nice， 躲过去了。不愧是你啊王爷，忍耐力真强。我真的受不了了。第三关啊，这石头形状更离谱，没办法啊，先调整一下姿势看看。哎，皇上直接躺平了，那应该可以藏在中间这石头。你别笑。皇上回去记得减点肥啊，关键时刻这肚子就不能收收吗？哎，没办法啊，再调整一下姿势呢。这年轻人，我靠，厉害啊皇上，还会这种高难度动作，这藏在左边这里正好啊。是贵，剩下的石头肯定是嬛嬛和王爷的啦，先让王爷换个姿势。哎，居然是和皇上同款，但是这腿太长了吧，藏不住啊，那只能让嬛嬛藏在这儿了，王爷你就搁中间躺着吧，这次华妃肯定也抓不到我们。终于到最后一关了，这次居然是藏桌子底下呀，三个人都拖进来，空间虽然够，但是露着这上半身也太明显了。先看看各自有什么姿势啊。哎，这个好像可以啊，再来看看嬛嬛的呢。我去，嬛嬛这姿势厉害了，太节省空间了吧。一个字，绝。接下来把嬛嬛放在最右边，王爷放在左边，皇上的话啊站在这里，用水果挡住脸可以吧？王阿烫，这一盘水果压根挡不住皇上的大脸啊！没事，我还有办法，把这个吃剩的西瓜皮套在皇上头上，这不就直接融为一体了吗？这西瓜有点绿呀！啊，杀死宝宝了。